确实来了点灵感，然后我就干啥呢？我就临时就开始做了一曲，准备今年发行第2张专辑，好吧？今年年底我还会再发一首流行歌曲，不是为了干啥，就是为了让自己开心，就是自己有这个爱好。发歌咱也不是为了赚钱的，就是为了好玩，自己有时候有事没事听一听挺好。OK， 我觉得我们干啥呢？我们得下播了，好吧？得下播了。原创不是你吧？如果说不是我的原创，你觉得我敢在直播间这么说吗？我说了过后，可能明天我就收到律师函了，明天就让我去干什么呢？赔钱了。不是我自己的版权，我敢自己这么说吗？对不对？宝子们，想过这个问题吗？有人说你的原声不是我的原声 ，OK， 我很喜欢别人这么质疑我。今天晚上，我即将唱出我自己在20岁写的歌，21岁写的，差不多20岁写的第1首歌，今天晚上我就唱。还有人说我不是原声，不是版权没在我这儿，版权没在我这儿，我敢说是我的歌呀。现在直播间800人，随便来一个人去给我举报，我明天官司我都得吃，对不对？咱们想问题的时候，咱们动动脑子。OK， 我得下播了。感谢各位亲朋好友啊，感谢你们，谢谢你们，感谢随心所欲，感谢，我得下播了，大家也看到了。但是此时此刻呢，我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一个事情想跟你们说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事情跟你们说，像云端，好了，明天不会再有今天了，希望你们好好珍惜当下，好好看到眼前自己能看到的所有景色，还有人，要学会珍惜。明天咱一定看不到跟这个一模一样的晚霞了，明天咱们还能看见晚霞，但是跟这个绝对不一样，好吧？所以说我得下播了，晚上几点一起给我打在公屏上，我看看有多少铁粉，知道我的直播时间。几点 ？OK， 那么我们晚上9点不见不散。希望你们吃好喝好，天天开心。9点不见不散，拜拜。